下鼻甲呢，上面的黏膜还会有一些加温、加湿、感知气流的一些神经跟血管，不能连根切除，会造成很严重的副作用。张医师，我发现我在挖鼻孔的时候有摸到一团厚厚肥肥的肉团，那个就是所谓的鼻息肉吗？哦，其实不是哦。如果我们手可以摸得到的那块大大肥肥圆圆的，那个其实是我们的下鼻甲。不过呢，我们就要区分一下，真正的鼻息肉跟下鼻甲肥大，其实它是不一样的事情哦。鼻息肉其实通常是发生在一些长期的鼻窦发炎、黏膜的增生，导致有一些部分的黏膜膨出。其实，在一般人的正常的鼻子里面是看不到的。那其实如果严重的话呢，这些鼻息肉影响到我们鼻子的通道，它会挡住我们的鼻子。如果越来越大的话，可能就也会造成鼻塞。那下鼻甲呢，它外面的软组织啊，如果长期在一些慢性发炎的情况，包括过敏性的鼻炎，或是一些像是冷热的变化啊、湿度的变化，都会导致这些软组织慢慢的增生。每个人用手去摸，可能都可以多少摸到一些。但是如果你同时有一些鼻塞、过敏的情况，然后手伸进去又可以摸到一颗圆圆肥肥的，那个其实是下鼻甲的增生，也就是慢性鼻炎。那我们要怎么简易的区分呢？其实可以用症状先去做一些评估。那如果是慢性鼻窦炎造成的鼻息肉增生的话，它其实除了鼻塞之外，还会有一些其他的症状，包括一些黄脓鼻涕啊、脸的闷塞感，或是眼窝的闷塞感，甚至一些长期的黄鼻涕倒流，这些都是慢性鼻窦炎主要的症状哦。那如果是下鼻甲肥大呢，它其实主要的症状会是鼻塞、跟打喷嚏、流鼻水，跟一些过敏的情况。当然，最好最准确的方式还是透过内视镜，透过医师的评估再去判断是最好的哟。那如果都会造成鼻塞的话，是不是就直接手术切掉就好啦？如果是慢性鼻窦炎的这个鼻息肉增生的话，真的是切掉了之后就可以大幅改善症状，因为我们常常被这些鼻息肉挡住了一些我们鼻涕流出来的通道。那这些通道，如果我们透过手术的方式把这些鼻息肉清除，黏膜重新重塑的话，其实很多的症状都会改善。但是呢，如果是在下鼻甲肥大这个部分呢，就不可以把它整个切掉，因为呢，它里面还是一个我们正常的组织。下鼻甲呢，上面的黏膜还会有一些加温、加湿、感知气流的一些神经跟血管，不能连根切除，会造成很严重的副作用，好像是空鼻症。那空鼻症呢，它其实是一个不可恢复的状况，在其他影片都有介绍过。那下鼻甲跟鼻息肉，谁到底才是打呼的元凶呢？其实呢，只要我们的鼻子通道，不论是被我们肥大的下鼻甲，还是增生的鼻息肉挡住了，那当然都会影响到我们的呼吸道。所以呢，只要鼻通道阻塞的话，其实都有可能会导致打呼的情况变严重。但是呢，相对于慢性鼻窦炎的这个鼻息肉增生，下鼻甲肥大其实是在台湾比较常见的症状。因为台湾的天气比较潮湿，也比较温热，其实过敏的情况是非常的多的。如果你有刚刚我们提到的这些症状，或是一些不确定的情况的话，都欢迎来 iSkin 咨询哟。Become yourself, iSkin。